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是大年三十，在这里我首先祝粉丝朋友们春节快乐。这个春节是我们东北最冷的一个春节，现在外边的气温是-30°，我现在去开车，我看一下我的车还能不能启动着啊。哎呀，太冷了，这离合器都有点踩不动了。哎呀，大家看东北多冷啊，这是这个档位都很沉了。哎，看看能不能打着吧。行，来试一下。够呛啊，等一会儿再打一下吧，太冷了，看样可是够呛。哎呀，这个完蛋了，打不着了。我上午的车没有起着，因为太冷了，电瓶缺电，因为实在冻得受不了，我也没拍视频。我把电瓶拆掉以后用充电机充的电，充满了以后装上以后一打就着了。现在已经晚上了，现在已经是10点了，我开车出来给大家拍一拍我们这个俯眼式的这个夜景。我们这边可以燃放烟花，我给大家拍一拍，还有雪雕什么的，大家跟随我一起去看一下。这边是我们江边的一个公园，这边是雪雕，大家看一下。这是用雪堆起来之后，然后雕刻的雪雕。啊，没看出来这个雕的是一个什么东西啊，看不出来啊。什么玩意儿，这雕的是一条鱼。这钓的是黑虾子，这是个头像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树上坐的都是彩灯，这漂亮。这条街在前面的地方全是，我看一下，
对呀，你看到那边有放烟花，但是这个地势有点低，你看我再上去看，看看温度怎么样。如果要是可以的话，我用无人机飞，拍的比较好看一下。We'll be right back.